伸舌头了，口干不？乏力没劲儿哈，怕冷不？大便呢？还行，这两天还行。这2点还行。睡眠好不？总做梦。做梦。血糖高不？以前没有这现象，我上海南了。啊。完了，我一直都正常，就这两天突然间血糖就高了，9点多。我上那边哈，他们也是给老年人检查，抽血化验哈，我才7.0点。那7.0它也高啊。他说的这个岁数还行。跟岁数没有关呢，那跟岁数没有关，那你就是血糖高啊。而且你那高呢，不是说你那个就是时间短了。当时哈，我有时候还6点几，就像不稳似的。对，你因为啥？我为啥我问你这个话呢？如果咱没有糖尿病，我不会去关注我血糖的问题。因为你在你那个，你包括你看你在海南呢，你也有这个有这个关注这个事儿。那你关注的你说有时候7点几、6点几，你只要超出这个6.1范围，它就是偏高了。啊，这已经偏高了。其实你就是应该提示你血糖不稳了，有偏高的迹象。那么南方和北方还有差异，包括你说你回来呀，有的时候这个生活习性啊、天气变化呀，还有这个情绪，都能使你的血糖的一个波动。但是我就回来那天，搁沈阳下车那天挺冷哈，给我冻一下子，一直咳嗽，现在还不发烧。不是，你不是冻一下你就咳嗽，你这个咳嗽啊，自身就是说你身体太虚了，肾气虚引起的。咳嗽啊。不，你冻着了，它是冻着，你感觉它凉，它是一种诱因，其实你就是肾气虚引起的咳嗽。你并不是引起什么的，哎，我感冒了、发烧了，我这呼吸道啊引起的这个不是，因为这个我们讲了五脏之虚皆能令人咳，它不代表都是你肺子和呼吸道的事儿，就是你肾气虚也会引起你的咳嗽，脾虚也会引起咳嗽，这五脏之虚都会引起。但是你现在这个两手连脉沉细弱，特别的虚，就你本身自身就特别的虚，没劲儿，上楼你都没上不去。对不？我说的，啊，就觉得很累了。对，所以说你现在这感觉是什么呢？你说我咳嗽了，是不是感冒引起的？不是。古代那个医家呀，那个你不是说了吗？见痰修治痰，见血修治血。就是你说的这个咳嗽，所以马上就是你要到医院的时候，哎，你咳嗽，那你查个肺片吧，肺片查肺 CT， 完事之后你用消炎药，它不是炎症，它也不是你气管的事儿。说你有痰我就治痰，有血就治血，那你就不对劲儿了。你咳嗽我就给你治肺子，那就不对劲儿了。所以首先我们要查你咳嗽什么原因引起的，就是你由于原因肾气亏虚，你体乏无力造成的这个啊。只是什么？你搁沈阳机场一下飞机了之后，感觉这边还比南方天气的不适应，就感觉凉。但是不是说你这个咳嗽是由于这个天气所改变的啊？而且呢，你这个身体这个。是气血亏虚，气血不足，肾气虚太厉害，再加上你血糖的偏高。刚才我跟你说了，如果你血糖不高，我不会监测你，说没事我去查个血糖去。就是说你在海南待的时候，你血糖也是高的，只是说呢没那么高。说哎，我控制也行。那回来了，你可能就9点多了，它是这么回事儿，不是说你这个回鞍山你血糖高了，就你走的时候可能血糖都高了。你知道不？这个意识不容易。对，大伙谁都不爱我那个时候有糖尿病，谁都不爱说这话。剩下的咱现在是什么呢？以补气治阴，你现在你口干的症状已经出现了，气行则血行，先给气血补充上来了之后，完了咱看你这些症状改变咋样。